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漫步漫语，让主人我陪你漫步，领受神的话，听神的声音，感受神的爱，还有他无时无刻的同在。今天的主题是不要回头看。今天的圣经经文是创世纪第十九章第二十三到第二十九节。创世纪第十九章第二十三到二十九节。罗德到了索尔，日头已经出来了。当时耶和华将硫磺与火从天上耶和华那里降于索多玛和俄摩拉，把那些城和全平原并城里所有的居民连地上生长的都毁灭了。罗德的妻子在后边回头一看，就变成了一根岩柱。亚伯拉罕清早起来，到了他从前站在耶和华面前的地方，向索多玛和俄摩拉与平原的全地观看，不料那地方烟气上腾，如同烧窑一般。当神毁灭平原诸城的时候，他纪念亚伯拉罕，正在亲父罗德所住之城的时候，就打发罗德从亲父之中出来。反思罗德因着天使的拯救而脱离了灾难，可是他的妻子却跑到半途中而回头看，就这样他就变成一根岩柱。当神要我们跟随的时候，我们就不要回头看，学习仰望神而前进，不要回到过去，不要思念在罪恶放荡的日子，学习紧紧跟随主。一，不要思念罪恶环境。索多玛和俄摩拉的罪恶已经来到一个无可救药的地步，所以就成为神要毁灭的地方。罗德的妻子能够脱离这个灾难，可是他却回头看。今天也有好多基督徒跌倒而回到罪恶中，这都是因为从思念过去的生活开始的。不要思念过去的罪恶，离开了就不要回头看。二，不要回到败坏生活。诱惑是我们每一个人都会面对的，但是我们不是每一个人都会跌进去。罪会吸引我们走向黑暗的时代，但神能带领我们走向光明的道。罗德的妻子因为回头而失去了救赎，不要因为罪的诱惑而使你失去在主里面的祝福。有些人甚至因为回到败坏的环境而失去了救恩。在希伯来书第六章第四到第六节是这么说的，论到那些已经蒙了光照，尝过天恩的滋味，欲与圣灵有份，并尝过神善道的滋味，觉悟来世全能的人，若是离弃道理，就不能叫他们重新懊悔了，因为他们把神的儿子重钉十字架，明明地羞辱他。三，不要放弃跟随真道。如果我们行在主指示的路，就不要回头，不要放弃，紧紧跟随主。路加福音第九章第六十二节说，耶稣说，手扶着犁向后看的，不配进神的国。神要我们忠心多过成功。很多人开始跟随主的时候很火热，但是却在晚年离开了真道。不要放弃跟随主的道路。让我们一起祷告，主啊，帮助我要行在你的道路，不要回头看，坚信不疑。主啊，让孩子能一生都火热地服侍你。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